你好，我是库米，今天来到台中市甘肃路由利民营造捐赠的大和里福德寺开工动土典礼，市长卢秀燕也到现场，让我们来看看现场的状况吧。有百年历史的台中市西屯区大和里福德祠，因为水南经贸园区的开发必须迁建，新建工程基地靠近水南经贸园区台中中央公园，吸引来自九个国家307件的作品参加竞图，最后由日本大阪市立大学学生介龙之介跟黄志瑞建筑师团队合作的作品《垂降的大屋顶》胜出。不过因为总经费高达8888万元，庙方六年来只筹到了6000多万，最后由利民营造吴春山董事长捐款2000多万承包，才顺利动工。2020年12月5号上午，台中市长卢秀燕还亲自到场主持开工动土典礼。人类因为有梦想而伟大，那今天非常高兴哈，能够亲自主持哈，我们大和里我们的土地公庙重建。这件土地公庙呢，是全国唯一透过国际竞图的方式所新建改建的土地公庙。利民营造拥有成功打造台中国家歌剧院全球首创取强的工程经验，这次全新的大和里福德祠透过加大的屋顶连接天地的设计构想，象征将天上的神明带回地面，充满东亚文化中的包容精神。利民专业团队打造全新风格的新形态宗教建筑，希望带动地方观光，成为台中都市新亮点。我们公司承揽金额最小，但是最迷你，但是最有意义。谢谢很多功德主的帮忙，来成就这个姻缘。那也特别谢谢戴建筑师，他这么好的团队哈，他找了一个这么棒的一个设计案，然后我们希望把它盖到最好，成就了这一件。我们觉得是梦想成真的一个代表作品，我希望他将来就是来水南经贸园区不管是来参加国际的展演，那都能够看到台中市另外很小而美的宗教之美哦，那个美呢背后很多很多的小故事串成的。大和里福德祠的主体建筑设计120个空气流通跟光线导引的窗口，塑造传统庙宇光明灯的概念。利民营造吴春山董事长还号召100多个企业界社会贤达人士来认养，连日籍建筑师介龙之介也跨海认养光明灯。吴春山说，大和里福德祠新建工程预计2年后完工，到时候不仅可以保佑风调雨顺、阖家平安，也会成为地方文化据点。记者陈文旭、涂于婷，台中报道。